下，我是 Peter。 那前阵子我收到 Tourbox 上面寄给我的一个他们最新的这个 Tourbox Elite， 那这个东西其实在几年前有出一个有线的版本，但今天这个 Elite 版本呢，它是就是蓝牙的，所以就变成说你不用有线。我之前看他们家的产品，就一直觉得说这个东西如果是无线的，那就太好了。那谢谢他们寄一组这个让我玩一下。我这边收到的消息是 Tourbox 他们在七月底的时候会把这一个产品上他们的集资的网站，所以大家到时候如果想要购买这个新的 Tourbox Elite 的话呢，我会再把相关的资讯放在备注栏。那我收到这个 Tourbox Elite 到现在差不多两个礼拜左右，那我觉得也累积了一定的使用的时间，所以我想说可以跟大家做一个开箱，然后并且分享一下什么样的人会适合，然后我自己是使用在什么样的一个情况。那我就先从开箱的体验开始分享起。那我觉得 Tourbox 这个开箱的体验呢，我觉得开起来还蛮高级的，就是它虽然整个材质都是纸做，但感觉出来在包装上是用了蛮多的心思，就不会像很多那种纸盒开起来就是觉得那个印刷的品质很差或者什么的。打开盒子就是简单的说明书，然后接着就会看到 Tourbox Elite 本体。那我觉得还蛮贴心的是，他们有在里面附就是碱性的电池，那这样子的话用起来可以用蛮长一段时间。那这种蓝牙产品其实现在都做得非常省电，我看他们官网的数据是说这个东西呢可以不关机的情况下用到两个月左右。那么刚刚有提到在连接的部分，它是机身上有一个 Type-C 的接口，那你平常如果在家里你不想要花到电池的电的话，你可以直接走 Type-C 的连线。那我也测试过这个东西，你就算把电池拔掉，你是可以直接走 Type-C 去做连线的。但是如果你跟我一样不喜欢有线的产品的话，你也可以就是用蓝牙去做连接。那我用到现在，我觉得蓝牙跟有线用起来的感觉是一模一样的。刚开始其实会有点担心说这个这么细微的操作的东西会不会你用蓝牙它的操作会没那么准确，但是使用过后两者用起来的感觉，我个人是感觉不出任何的差异。OK， 接着是它的外观。那我觉得这个 Tourbox Elite 的它的材质呢，虽然整体都是塑胶的，但是我觉得它的塑胶并不会给人一种很廉价的感觉，就是它的这个外层的这个镀膜其实是还蛮好磨，而且其实是非常的耐脏。像我其实两个礼拜用下来，我也没有特别去擦它什么，因为我拿到这个是白色的版本，它好像还有黑色跟一个透明的，但是我那个时候选白色是因为我觉得白色比较耐看一点，然后有灰尘也比较不会那么明显。那么除了表面的材质之外，在按键上它也采用这种有点类似机械键盘的，给大家听一下这个按下去的声音。它给我的感觉很像 Xbox 上面的摇杆，然后加机械键盘，再加那种花束的敲击感加在一起。那我觉得他们在这方面设计也蛮用心的，就不会变成说全部按起来都是一样的感觉。然后它上面有不同的这个设计的分区，然后像是它有这种 D-pad， 有点像你在打电动的摇杆上面的这种，然后还有这种滚轮。那像我自己平常是比较用它上面这个转轮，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就是你可以用食指跟拇指去做一些很细微的调整。因为现在修图其实我都很简单，我现在用Fuji之后，我修图就是简单的可能调一下曝光啊，然后可能亮部暗部的那个对比再稍微调一下，了不起就是稍微调一下它的那个 HSL 的部分，它预设的那个 preset 都 cover 到，那我觉得用起来是还蛮顺手的。而且它还有一个蛮特别的点，就是平常你没有连接到特定 app 的时候呢，它这些旋钮其实是滑起来是那种无断的感觉，但是如果当你开到比如说像 Lightroom 好了，它的这些东西就会变成有点像苹果的触控板那种 haptic 的震动的马达所创造出的一个回馈感，就这个东西它的段落感很强，所以你在操作的时候不会不知道说，哎，你现在大概转了多少。然后这个 Tourbox 它连接的方式其实也非常的简单，就是你在你的电脑上，不论是 Mac 还是 Windows， 然后你只要打开电脑上的这个 app， 它就会自己去做连接。那么 Tourbox 的 app 里面也可以去设定说你在不同的应用程式下面，你这些按钮要去对应到什么样的功能。我自己平常最常跟 Tourbox 一起配着用的 app 是 Adobe 的 Lightroom， 我就稍微示范一下给大家看，就是它在 Lightroom 里面要怎么去做实作。好，那接下来这个环节呢，我很快的跟大家示范一下，就是我平常是怎么使用就是 Tourbox 在这个 Lightroom 里面的。那因为像我现在其实在 Lightroom 里面就是很简单的在调一些里面的这些像是曝光对比这种控件，但我平常在 Lightroom 修图的习惯其实我不太会修得非常夸张，所以我觉得像 Tourbox 其实就非常适合我的需求。像我用我的 X-Pro3 拍完之后呢，其实进来大部分就是可能调个曝光什么，像我要调曝光，我就可以先按一下它这个曝光的按钮。像我按了这个曝光的对应的按钮之后，它萤幕上就会显示一个曝光，然后我就可以知道说，哦，我现在是在调整曝光的模式，然后我就可以直接转这个旋钮去做很直觉的曝光的调整。那如果今天想要调别的控件的话呢，像这个是对比，那我也可以用类似的逻辑去做操作。那像是色温跟色调，它其实也都有先做好按钮，可以让你直接去做对照。那因为像曝光对比，然后色温色调这些，其实就是我们一开始在修图的时候最常用到的那几个东西嘛。但是如果你想要碰一些更精密的设定呢，那像 Tourbox app， 你打开之后，其实这边就会有一个小小的这种像摇杆的这个设定，它就会显示说，哦，
你这个 D-pad 上面上下左右分别是什么样的功能，因为这边只有四个嘛，但是我如果 hold 住其他按钮，然后就可以再去设定更多的按键，像是这边就可以去调它的那个 texture 啊，然后这边就可以调其他的东西什么的。那我知道很多人在 Lightroom 修图的时候很常去动到就是它下面那个 HSL 的部分，那它这边其实已经有先设定好，当你在动这个上面的这个滚轮的时候，它 HSL 的选单就会跑出来。那比如说我今天想要动这个红色的部分，那我就让它停在红色，然后再去转这个跟刚刚调曝光的那个按钮一样，那它这边红色的 hue 这边就会动。那如果你今天想要调可能黄色的 hue 呢，那你就是一样，就是调到 orange 或是 yellow， 然后再去做一样的操作。我觉得这就变成说你在使用的时候，你不用像之前，因为像我在调色的时候，我其实很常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的滑鼠在那边按得很大力，然后在那边左右拖拉，才勉强可以找到我想要找的那个点。但是如果当你今天是用这种就是旋钮式的东西，你其实可以做非常精密的操作。那除了 Lightroom 以外呢，这个 Toolbox 我还蛮常跟 Photoshop 一起用。还有就是我平常用 Photoshop 的功能其实就那几个。那我平常用的时候很常还要去左边的工具列一直去选我那个时候要用的那一个工具，就变成说这个东西其实很重复。我其实就可以把一些我比较常用的工具给就是设定到这个 Toolbox 上面。然后还有就是刚刚说的那个笔刷功能，它这个转钮其实就可以非常舒服的去调整你在 Photoshop 上面的笔刷。除了打字以外，基本上你是可以不用再用键盘的，然后你也不用让你的滑鼠的那只手一直去在视窗内做移动，一直去选不同的工具做这种很重复的一些事情。那什么样的会适合这个 Toolbox Elite 呢？我觉得如果你是 Photoshop 的中度使用者，或是你是 Lightroom 的中度使用者，你会非常适合它。又或者是你平常是可能有在做电绘的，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应该会蛮好用的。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它如果在 iPad 上可以使用，那真的就太好了。因为像 Procreate 你在里面要做任何的设定，你基本上一定要用拿着笔的那一只手再去移动，然后再去调你要调的东西。但这些动作如果可以把它 map 到像 Toolbox 一个这种小型的键盘上面的话，我觉得其实用起来会舒服的非常多。来这边就先小小的许愿一下，希望Toolbox 的工程师大哥们可以就是看看可不可以把这个功能实做出来。如果可以的话呢，这个东西我觉得会比现在这个样子再吸引到更多的人来使用它。好，那今天这支影片就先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的内容的话，再帮按赞并且订阅一下。我是 Peter， 我们下期见，拜拜。